再来你这畜生！喂，小鬼，事情还多着，赶紧走吧。嗯，走吧，我们上山。 龙骨桥便是鬼谷。啊，重回故地，就让本大王想起过去的事情。当年在这儿，也是经历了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战。大小姐当时也在场。本大王身先士卒，率领仆人和鬼谷老头大战四方，一举拯救神州大地。哎。
夫人不在这儿，人不在这儿，肯定也没走多远。这以前是鬼谷老头的地盘。这门上的机关，与关押吉鹏大王的机关倒挺相似。我还以为是出自哪一派墨家的传承。 想来应是夫人的手笔。啊，小辈眼力还行。现在听本大王的指示，来把这机关解开。小鬼们，来这儿。这上头记着的卦象，各爻的阴阳之别。 妖魔，这机关能如此复杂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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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妖魔，这机关能如此复
Yeah.怪了，这儿机关重重，妖魔是如何进来的？总不会连他们都通晓机关术吧？看来得解开这组机关才能通过。你们可得当心点儿，要误触了什么，本大王也无法保证安危。夫人她为什么要一个人回到这空荡荡的遗迹里头呢？